主席，這份施政報告的序言和結論，明顯地就是將這個施政報告變成一個政治鬥爭的綱領。梁振英在裏面就講了點名香港大學學生會的官方刊物《學院》這一本《香港民族論》。咁我喺議會咁耐都好少見到啲咁樣嘅情況，係用施政報告作政治鬥爭嘅。咁今朝呢有一份報紙就報導，就話政府消息稱施政報告嘅引言及結論部分由梁振英親自撰寫。主席，我想問一問梁振英，呢一個本來冇人知嘅《香港民族論》呢本書，俾佢上綱上線，變成一個政治鬥爭工具、意識形態嘅鬥爭。呢本書而家賣斷市啊，賣斷市啊！呢個本來就是一個偽命題，香港冇人搞緊香港獨立。我想問一下梁振英，佢咁樣嚟到去做，是不是就是為了突顯自己能夠有個維穩的作用越來越鞏固？但是呢，他有沒有想過如果他這樣虛報軍情、欺君犯上呢，他後果很堪虞的。主席，行政長官，主席，我先回應一下林家傑議員提問的最後那兩個說話。所謂虛報軍情呢，大概就是說我向中央政府反映香港社會情況。事實上呢，我本人和特區政府呢非常樂意安排社會上各方面人，包括呢全體立法會議員，亦都包括梁家傑議員本人呢，直接同中央官員呢就香港問題對話嘅。奈何呢，譬如去年四月嗰次呢，我哋安排全體立法會議員去上海，同人大、國務院同埋中聯辦嘅負責官員見面呢，得唔到梁家傑議員嘅支持。咁所以如果梁家傑議員佢係擔心特區政府有虛報軍情嘅話呢，我睇最好嘅辦法呢就係爭取多啲機會，尤其呢當特區政府提供咁嘅機會嘅時候呢，係能夠參加依類嘅面對面嘅交流會。中央對香港嘅情況呢係十分清楚嘅。所以梁家傑議員提問嘅最後嗰幾句說話呢係絕對不成立，而且梁家傑議員呢過去自己亦都冇爭取呢啲機會呢，係向中央反映佢認為香港的存在的實際情況。我在序言那裡是講香港的機遇和我們要作的抉擇，同時無論經濟問題或者是政治問題，我們都要有所警惕。警惕是什麼呢？就是我們不能夠偏離香港的體制和憲制來到處理香港的政治事務。在政改問題上，我們一定要符合基本法和符合人大常委會有關的決定，我們才向前行。因為去年有一段比較長的時間呢，很多人提出公民提名必不可少，所以呢今天我們普選不知能不能夠成事，就是因為呢大家對基本法的規定呢那個理解呢是有偏差。因為基本法的規定呢就是普選呢之前呢是一個有廣泛代表性的提名委員會提名，而這個提名權是專屬提名委員會的等等。所以我們必須點出那個憲制的重要性，這個呢就是我在引言裡面點出這個問題的原因。至於有一些青年學生他提出香港自決啊、香港獨立啊，甚至香港建國建軍呢，我看梁家傑議員與其問問題呢，不如表示一下他支持不支持這些論調。梁家傑議員，主席，梁振英完全沒有答到我的問題。我問這一本施政報告的序言和結論是不是他本人去撰寫，利用一個港獨的偽命題來到鞏固他自己在香港發揮維穩的作用。我也想說，既然梁振英叫我回答嘛，
學生在這裡寫幾篇文章，害怕要在施政報告他親筆來到在序言和結論點名批評，是不是現在言論自由都不行啊？學術自由都不行啊？連年輕的學生寫幾篇文章都這麼大的反應，是不是虛怯的表現啊？主席，我想他回答我，他未回答我的問題。行政長官，主席，林家傑議員迴避了他是否支持這些學生文章就有關香港憲制地位的論述。我希望梁家傑議員呢，有時間有機會的話呢，公開講俾香港人知道他是否支持這些論點。至於言論自由和學術自由這個問題呢，根本完全跟我施政報告裡面第九段、第十段的論述呢是無關。我們確實生活在一個言論自由的社會，我多次講過言論自由是我們的核心價值，我們捍衛言論自由。但在一個言論自由的環境底下，任何人提出任何的論述和主張，其他人都可以參與討論，這個是言論自由的精髓。梁家傑議員確實不是很重視整個施政報告的製作和昨日我們的發表工作。如果梁家傑議員昨日是有留意我開了幾場記者招待會的話呢，知道我已經答了新聞界的問題，就是我們這本施政報告正如過去的施政報告一樣，是我和整個特區政府的團隊大家的集體工作，而到最後審稿定稿的工作，因為這是行政長官的施政報告，當然是我自己的責任來的。麥美娟議員，如果梁振英理解這個香港民族論是香港獨立論的話，我在這裡立此傳召，梁家傑是反對香港獨立。梁議員。